是得奖，一辈子都要奖。黄安哪里有格来上小哥那种节目？我是在，你们都不了解，其实这个。黄安上次上我的节目的时候，又跟你道歉一次。我跟你讲啊，黄安跟我之间的一个关系哦，我现在把整个事件呢做最后一次的说明。这一生当中啊，我不会再去说明，但是会不会再聊到他？我保证一定会。因为为什么呢？大家都是艺人嘛，我只有一句话：内行是看门道，外行是看热闹。我就是对他好，所以我在对他做反应。好 ，Amy 好，太开心了。哎，不用那么客套了。其实呢，这个宪哥呢，刚刚啊，我们的节目还没开始的时候，他已经在后台露了一手，有关于楼梯要走前门还是走后小门。厉害厉害！真的假的？你跟大家讲一下。这个确实是有此一说，就是说每一个摄影棚哦，事实上都有它的传说在哦。那它的传说是属于应该这么讲啊，就是说见往可以知来。每一个摄影棚它的通路哦，你进出之间呢，如果懂得掌握门道的话，这个就叫门道嘛。Pathway， 老外叫 Pathway。你对老外很了解，你不用，因为我对老外比较有兴趣。烙银影，苗念苗念。然后呢，这个通道它变成就是说啊，很可能会直接影响到你的收视率。真的？对。哇塞！所以这个中间的意思就是说，像我们包括我们在录影的这个摄影棚的外面啊，当然有很多那种楼梯呀通道，你从哪个通道进入到你的摄影棚，都会影响到你节目的收视率。没有错。好，他刚刚就问我，他说你都走哪里？我说我都走后面那个。对了，恭喜，难怪是我们这种节目同类型节目的第一名，真的是这样子啊？那原因就在这里啊！啊，那你这样，要不然凭你的才华，他是可以有这样的一个成绩。那你的意思是说，你录，等一下，你录周日八点档，你唔得弄尿，弄黑的尿气啊康的，不，不会收视率还不掉。那个走的就是康庄大道，因为那个是外景。老师，我讲的是真，因为那个通通出外景嘛，有哪一条大道？那所以我们如果开运经营团出外景的话，收视率会有六。不适合，因为它属性是不一样。哦啊，原来是这样子。所以你看啊，我们属性是它不是哎。喂，老师没有这样讲，但是不是因为上我们的节目，他自己还真的有一些研究。而且这个棚真的适合走那一道门，为什么？我单讲一个最基础点。你走那一道小门上来，你的心是宁静。但我还有另外一个用意啦，我走这道小门，我还可以不用碰到黄瓜。那你说，基本上心神是不是就安宁了？对，这个就是这样子嘛，真的啦，真的啦。好了，来，我们来进行我们的妖兽诊呢的题目是什么呢？准备好了吗？来，今天要测验的是，如果有一个女孩子从床上滚下来，而且还在呼呼大睡，她从床上滚下之后，她还在睡觉的话，请你在这个画上面呢画上一个枕头，手边呢就是有一个床，那所以呢，观众朋友呢，你只要呢拿一张纸出来哦，画上一个简单的床，然后呢就是。记住哦，画面上应该是有一个女孩子，她从床上滚下来，但她还在睡觉哦。把就可以了，要不？好，所以还在睡觉，睡得好好的。对，然后那个枕头，你认为应该画在哪里？是画在一枕头跟女孩的身体接触，就是人跟枕头一起滚下来，还是你觉得她应该是枕头掉在地上旁边，还是你认为呢枕头是在床铺的正确的位置，就是没动过，或者是她在床上的其他的地方，或是说以上三种都不是的话，就是在其他的地方。这个我知道在测验什么。什么？只要是 my testing 啊，我都会去抗拒它，然后我可以预测它里面猜的。真的、啊？你告诉我它猜的什么？应该是在测验，就是说你本身有没有脊椎侧弯。太怪了，怎么就一个没头没脑的东西？宪哥的这个专辑《原罪》啊，来，听说呢，你这张专辑推出之后，马上认了很多罪。怎么说？原罪啊，你不是认了很多的罪吗？包括这些音乐上面的罪。哦，是音乐上面的罪吗？就觉得音乐是一种宿命嘛，它伴随着我一生。景气好的时候也做唱片，景气不好也还在做唱片，但是我就是永远的热爱，管他赚不赚钱不重要 ，just do it Nike， 就跟 Johnny Walk 讲的一样 ，keep walking， 有没有？我们本土的也有一些话叫做 trust me， you can make it， 大概就是这一些。好啦，其实在这专辑当中有几首歌我比较感兴趣，因为据说呢这几首歌呢，除了它非常好听情歌之外，它也是呢宪哥纪念逝去的恋情，而且每首歌都有女主角，会有的。
没有，就明明就有。我跟你讲，真的哈，这不要真的自己往那个坑里面去跳了。其实为了出唱片，写这些歌的角度是比较多的，不见得就是因为非得要纪念些什么样的。可是里面有一首歌是桃子帮你写的词，就是因为他听了你叙述你的某段惨痛的这个恋情经验，不是吗？3个月零6天。对呀、啊。你们只在一起3个月零6天啊？3个月零6天，分手之后的3个月零6天。哇，你是怎么过的？是不是？大概是那种叙述，但是跟他无关的、啊。跟谁无关？跟那个陈美凤是无关的。哎，你知道你会让我们节目很累。哎，你们要记得一下，你们要记得哦，你们要记得，观众朋友，从现在开始哦，我们有一个就是有一个这个秘语，对，我一样讲半天都不知道，只要我们在节目当中说到陈美凤。就是陈孝萱，好不好？我不会再讲第二遍了，不然的话，你知道大家看他母萨啥？好，那你、啊、那所以那首歌就是写给美凤姐的。事实上，这首歌是对了，我承认，他这个歌是写给陈金佩的。要比胸部大，陈金佩真的是最大，好不好？好了，但其实我跟你讲啊，就是天秤座的吴宗宪呢，他的就是说，当然幽默机智，大家在他的节目里面看得很清楚。但是你们绝对想象不到，他的深情跟痴情，在跟这个美凤姐以及陈金佩分开到现在这么久之后，还念念不忘，这个是我觉得这个很厉害。不能再画等号，因为想不出其他。没有啦，真的是跟他无关的。那这个逝者已矣嘛，来日可追。我觉得这一段过往啊，真的跟现在是跟我一点瓜葛都没有。那我们也看到的是算是这样的一个收场，是大家就有一点误解啦，就是说可能越描越黑这样。那我们也是真心的祝福，但是现在我们已经快4年没有见过面了，完全没有见过。哎，忠孝仁是见到现在4年，那只是就是说基本上连朋友也不是，也谈不上啊。那就跟我跟秦汉是一样，就人家连理都不理。世界上最远的距离就是我在你面前，而你不知道我爱你。你说他怎么能够不能够就是不轻易的虏获我们这些少妇的心？对，已经有了一点年纪的女人。你知道莎士比亚在求爱的时候那是很恐怖的，对，刚讲那个话算训掉的，你知道吗？真的哦，莎士比亚没有，以前都是那种剑客什么。然后莎士比亚在他的这个莎士比亚全集里面描述到一段话，一个男生爱上一个女人，他没有说 I love you 训，我要跟你在一起一辈子训，他说漂亮的 Amy 小姐，因为你我与全天下的男人为敌，有没有这句话？对不对？哇靠，那女生嘛啪眼泪忙掉下来，那衣服直接就，他是真的是这样，真的。哎，所以你就是说，在譬如说追女孩子上面，你的确就是真的饱读诗书对你有很大的帮助。他是直接自然流露，因为感情这种事情啊，就是说食色性也，肚子饿他就要吃，他是一样。所以就是，你意思就是说，你看到漂亮的女生，你自然而然就是说，因为都应邀的准备夹，所以你就是会有一些诗词就会出现，就对了。啊不。我告诉你，他是这样子，他是就是说，发乎于情，但是止乎于理，谈好价钱才有，哎，那个就是说这个，有一段的交往才有可能就是延续后果。哎，等一下，说到钱，我也蛮感兴趣的。通常你交一个女朋友，你平均要花多少钱？平均？我不是说你着急哦，我是说你真的交女朋友，因为你很大方。如果你卑微到就是说你必须用钱去买到你的爱情的话，那你是完蛋。而事实上，跟人家相处，就是说我们也不见得我们是比较卑微的。为什么我要付出呢？我们有时候还可以靠这个赚一点钱呢、啊，对不对？啊，你从来不知道你有这一段过往。有，我以前的这个英文名字叫 Simon。喂 ，Friday 啊。哎呦，真是够了。好，我们今天 Jonathan， 你说是吗？真的是老师，好 ，Simon， 你来嘛？我们今天呢，因为这个宪哥到我们现场来呢，那他的这个专辑呢《原罪》哈，所以我们今天呢特别啊，来跟介绍全天下的所有的男性、女性观众一起来讨论男人的原罪到底是什么？哎，他们有哪一些毛病呢？改也改不掉呢，但是呢，让女人呢又爱又恨。Jackie 讲过一句话，哪个 Jackie？ J
Jackie Chan， 他说这个他犯了一个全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我觉得这句话好正点哦。这个是有，但他这个没有那么自然流露了，因为他终究是设计过的台词。对，他这个一定很多的参谋啊，怎么样？不过其实 OK 的啦，他讲任何话都好了，对啊，对对，因为这个老外所讲的嘛，今天任何的事情都是 yesterday's newspaper， 都会是明天的报纸吧？昨天的报纸。对，tomorrow's newspaper， 我在跟着你的英文。Yesterday's newspaper。那就是昨天的报纸，对啊，对，因为我一会儿就会变明天嘛，明天就这个，今天就会变昨天嘛，对对对，所以是 yesterday's newspaper， 跟我念一遍。好讨厌，以为嫁了个老外，你的英文又……哎，你拜托我这段婚姻只留给我英文程度还不错，你觉得还要怎样？对呀，我在这个婚姻里面，我只得到这个，学费好贵，还有五 cc 的不断扩大，什么东西 cc 的不断扩大？五 cc 的不断扩大。什么意思？中国人叫做爱的结晶，五 cc， 然后它本来只是五 cc， 现在幻化为人形，然后睡在你们家法拉利床的那位人形，然后让这个，哎，我不知道当初结合值五 cc 就够了，对，一般是五 cc。哎呦，真的，你害他 confused， 因为他其实那个大概有七 cc 的，七 cc 哦，那他两下就会变成岐山特产，岐山特产是什么样？香蕉干。你说我就会变香蕉干的。哦，好啦好啦，到底男生有哪些通病让女生受不了啦？但我觉得这一个啊，这一个是真的是有时候，我觉得他是会成瘾的。会成瘾，就是说，去譬如说追求女孩子，或者是说有外遇这件事情，是他是没办法停止。对，还有而且会成瘾。还有一件事情很大的、很糟糕的一个状态，就是说他会随便。给承诺，那你认为的这种男生的通病是不是从你自己出发的？经常给没有，我观察，你观察，对对，你身边还有男生可以让你观察吗？我是血淋淋的错误啦，真的真的，所以我在这上面是很忏悔的哦。那我最大的问题是我生命里面呢，我觉得到这一刻最大问题就是 gable， 要不然其他都 OK， 真的，我就是太鸡婆，然后要不然什么都 OK， 不是中南部有没有？对，比如我们是乡下人嘛。那哎，他一见面都是干公干骂的，林老靠啊，别走一刀啊，就是有没有？长期领导拢无看到你啊，另外，啊你又来我家坐坐，来啦，就这样。好棒，我都没有效应哎，自己效应，真的真的就这样，你要看嘴型。好恐怖哦！我说，哇，你两个是在玩 gay 哦，因为不是，那是他们一种亲切，四五十年的老朋友。好，我们今天开运电台呢，特别把这个男人的几大原罪呢做了一下整理哦，也让这个全球的华人女性观众呢稍微爽一爽，然后呢也让男性观众呢，希望你们看了之后呢能够稍微检点或是检讨一下哈。我们来看男人的五大原罪，爱提当年勇哦，对对。说大话，对，譬如说吴宗宪砍大山的金曲奖，对，你一次得奖，一辈子都要奖。其实讲的注重的重视嘛。我们来看呢，男人呢还爱做什么事情呢？打肿脸充胖子，哎，会很多事情其实明明做不到。这个会哈，这个会啊，这个打最肿的一次哈，在我24岁那一年，我借人家25万。哇，那对你来说很大哎，而且你24岁的时候，但是25万，我告诉你哈，那一笔钱是我要拿着3:30要嘎票子用的。我竟然在1点多的时候把它借给人家。哇塞，打得这么肿，太肿了，打得跟猪头一样。自己要嘎3:30，在1点多把你唯一的那一笔钱借走，那是最肿的一次。然后后来，那25万哪里来的，你知道吗？当然是凯子他娘出的。我有回去跟我妈讲说啊，怎么？然后就开始，我这一生呢，骗过最说过最多谎话的地方就是对我妈，到现在还没有一句是真的，真的还没有一句是真的。对呀对呀。哎，好，来我们来看看呢，这个男生的这个原罪呢还有什么呢？
输不起又爱料很花。但我明明就是哈，我是输得起。你，但是我觉得这点哎，宪哥是真的还蛮有的。那我很能接受别人的说法。对，所以我最近很乱，因为就是有很多老师提供不一样的方向，所以会比较乱一点。我在整理一个相位出来，那你就讲的都很准啊，黄有准老师那更不用讲。所以我就是没有，我觉得宪哥是属于输得起，但是也还是蛮爱撂狠话的。对，男生啊比较脏，对不对？譬如说黄安哪里有格来上小哥那种节目？我是在你们都不了解，其实。这个黄安上次上我的节目的时候又跟你道歉一次。我跟你讲啊，黄安跟我之间的一个关系，我现在把整个事件做最后一次的说明。这一生当中啊，我不会再去说明，但会不会再聊到他，我保证一定会。因为为什么呢？大家都是艺人嘛，我只有一句话，内行是看门道，外行是看热闹。我就是对他好，所以我在对他做反应。你认为在刺激他的宣传就对了。对，我希望他是可以回来的。好，来，我们再来看看男人的原罪还有什么呢？有钱爱作怪。或许有一点哦，有一些人是这样，口袋一有钱，腰部一下也不闲。对，哎，真的是这样，开始忙碌了。对呀，所谓的老二判断。桃子写帮你写的那个歌的歌词里面就有提到脚踏两条船的事情哦。没有。没有吗？没有没有，是说女生爱上别人。是吗？哪个？看一下。对，都乏善可陈啊，讲你的。我的已经在这个地方讲了两年三个月了。好，来，我们再来看看呢。通常呢，这个男生呢，还有什么样子的原罪呢？哎，习惯用下半身思考，这个没办法哈。对了。对啊，有一些话又录影的时候又不能讲。没关系，你讲啊，我们就可以适当的就是说保留或是剪掉啊。这个是名制作人郭洪亮先生提供的一句话，是他说，心就硬，对，心就硬。哎，我觉得这很贴切的点醒，就是你们男生真的是这样子。我刚刚说名制作人郭洪亮先生，我改一下，好吧？这样没礼貌。有名制作人郭洪亮亲身体验。后面还补一句，真人真事，班上一对。好烦，他们俩做朋友。哎，真的，你看连男生自己都承认了，男生自己都承认，真的就是说很没有办法去掌控。没错。就是就在心里面想不背叛都很难。现场只有两个男生了，但是我真的要为男生说一句话。女人喜欢了最喜欢的一件事情，就把性这件事情呢，单一的指向都是男人的责任。性就是男人一定要的东西吗？不一定哦。有些女生是欲擒故纵，她比你更需要，但是她却要让你先开口，一直挑逗挑逗挑逗到最后关卡，说不要这样子嘛。黄老师，这受不了。以你过去的这个，对不对？当年有，是不是啊？真的是这样啊，所以他会把这个所有罪状推到男人身上。好，我们来请教唐老师，那么哪些星座的男生呢，特别容易犯下这五大原罪呢？哪一个星座的人可能最容易犯下这五条原罪其中的一条啊？第一个，爱提当年有，宪哥也已经承认了嘛。天秤座，太阳金星在天秤座的人，的确有提当年有的一个方式啊。可是呢，这个当年有绝对不是呛虾来的哦，他就会用那种比较退后一步、谦虚的方法，比如说。你们都很棒，你们都已经拔过那么多女朋友，我没有，我只有对不起很多女人而已。天秤座男生普遍是帅的，但是就是请你在说这话的时候不要抠鼻孔。我对不对？男什么天秤座男生普遍是很怪哎。你那个毛一直飘过来。什么？我哪个毛？手上那个毛。天秤座，我们一人审视一下天秤座男生，林志颖帅不帅？是，刘德华，刘德华，金城武，金城武，陈冠希，每一个都帅，还有吴宗宪，没有，我不敢讲，确实是最标准的天秤座，对，然后天秤座是很爱他的，就是他仪表，对对对，我是唯一例外的啦，但是有那个有隐性当中啊，就是说有一次骑摩托车嘛。跌倒撞下来，摩托车还撞到计程车，起来我第一个是看头发有没有乱掉，漂亮，口水藏在骨子里的哈，而且宪哥MV拍得很帅，
很像漫画中的男主角。哎，你有觉得？这真的是好帅，行家。对，难怪我最爱。我也知道。我们来看第二条，大中年。哎，他真的也是我们这里面胸部最大的。我还说的也是。哎，你有没有尺寸上面的迷惑、迷思？不会不会，大的小的都可以。不是，因为也不是，我觉得人是最重要是在相处啊。可是就是说刚好唐老师也都非常好，可你刚好碰到有感觉都比较大，对不对？可能现代人普遍营养都比较好，很少碰到像阿雅那种盆底型的，盆底还凹进去啊，是啊，神经病。好，我们来看打肿脸充胖子啊，绝对不是狮子座，而是太阳金星在。牡羊座的人，对狮子座可能啊，在打肿脸的部分，他只是说一说，真的超过他能力范围，他也就不说了，嗯，然后他也不会去逞强。可是牡羊座却是，不见得会说，可是一定要逞强，啊，一定强的付账，而且觉得你不让他付这个账，他会觉得生气，啊，然后他也可能会去贷款啊，然后去做一件他做不到的事，可是就为了面子问题。我们来看第三个，哎，输不起爱撂狠话的是谁？自尊心很强的太阳金星在。天蝎座，这个爱料很话是哎，这个宪哥的金星就是天蝎，男生就对，对对，是是是是是，所以呢，这个料很话是为什么？因为第一个啊，他会觉得说，他瞧不起的人竟然赢过他，所以他这个时候不平衡嘛，那不平衡，他一定要讲一句什么让自己平衡一下，哎，当然就是把对方践踏一下，他觉得比较过瘾，哎，然后一定会告诉你说，等着瞧，我以后一定翻身给你看啊。我们来看第四个，有钱爱作怪，这是谁呢？太阳金星在摩羯座的人啊。事实上，摩羯座的人呢，年轻的时候看起来好像比较没有那么风趣幽默，有时候呢，你也会觉得他比较乖乖牌。可是，与其说有钱爱作怪，不如说有钱能作怪啊。所以，这个部分呢，我们就说摩羯座的人的确以后功成名就了。就会有一些问题了。我们来看一下第五个，习惯用下半身思考的是谁呢？那就是太阳金星在射手座的人。真的是厕所座，下半身思考。事实上哈，射手座的人上半身也会思考，因为我们说他人马嘛，上半身是人，下半身是马啊。上半身是人的部分呢，他们就会去努力念书，引经据典，然后算是非常有思考的哲学家型的人。可是呢，对于爱情这件事，想太多那就别做了。所以他是可以把上半身跟下半身分开。所以在性这件事情上呢，你比较看到他的下半身。所以为什么我们常看到一些正经八百的射手座男士，私底下私生活可能就不是那样子哦。好了，那我们来请教黄老师啊，如果我们就这个宪哥他的这个手面相来看哦，他的骨子里面有哪些劣根性，很容易犯这些男生的原罪？我都不认为他有什么叫做特别叫原罪，很多那些我认为是男人应该做的事情。你这个大男人，不是？等一下，我更正，你这个老大男人。对。所以叫黄油肿嘛，才有看到。哦，男家是黄油肿。对，黄油肿叫黄油肿。不是我第二项说黄油肿，黄带肿。那江湖人称带肿黄。还是讲一下他的手面相。好，我们看一下那个吴宗宪，他的是双眼皮。是。那男人双眼皮的蛮多的，但双眼皮现在有一个特色，蛮多情的。双眼皮。就感情蛮丰富的。多情。那当然，我是要配合他的手相来看。他的手相的感情线来看，也可以看得出来。这边呢，他的哎呦，那也叫聊啦，哎呦，也微料修差瓦了。我的是真的是。先说一下他的主要的几条线非常的深刻哦。哎，对，比如说他的生命线，这个智慧线、感情线非常深刻。你看他的感情线还是非常乱，他感情线是两条的，真的配合他的眼睛，所谓多情。但是我们讲多情不一定是坏，也不一定是好。他多情的话呢，整个付出来没有乱七八糟，他非常的专情，所以加上第二个，他是多情又专情。对。那专情怎么看呢？我们看一下一般男人的这个眼睛后面的这个鱼尾纹呢，是往左右横开的。那么吴宗宪呢，他却是往上。对，他的鱼尾纹为什么往上飘呢？贵人。往上飘就是我刚刚提过两件事，第一个他是专情，对，就当他爱的时候，他全心的付出。他那时候不是说啊随便便怎么两条船，这是错的，没有两条船，其实是五条船，他当时就是一条船，对，他只有这一条船一直勇往直前。我可以拜你吗？对，这叫见鬼了，我根本是脱光了坐在这边嘛。他其实当时是很专情，然后呢第二个呢意思这个往上呢又表示说他得到的对象都还不错的，
他不是说随便看一个，那随随便便啊，张三李四全部就好。他有特别的挑选，特别看到好的这个条件不错的，他符合他的，他才会全部的装进去。哎，我有一个疑问，我想请教黄老师啊。我像这个宪哥他的嘴唇啊，我每次都说他的嘴唇颜色好深好黑哦，这代表什么？这点的话就有点不太好意思的讲了哈，因为嘴唇通常要鲜红最好，黑的除非你是擦特别颜色的口红的话，就表示使用过度。哪里使用过度？下半身。叫你不要常爬山嘛。各位，我一天工作18个小时，所以我真的是过度劳累，讲真的。那嘴唇黑它只有一个最大缺点。他不能演台湾霹雳火，那个槟榔不能够演，不能够演刘文聪就对了。你拿来讲，嘛是丢啦，大家都要来一个啦。嘴唇它其实代表一个血液循环，或代表消化器官，就是属于它消化方面可能要注意一下，在中医学里面，消化上面，消化系统。对呀，你的嘴唇真的比较黑，比较黑，因为你很劳碌嘛，可能消化没有好好的吃，没有好好的消化，太忙了。对，好，来，我们来请教这个，谢谢老师，谢谢。我们来请教唐老师啊，那么又是什么样星座的女生可以让宪哥呢生不如死？哎呦。哎，那这个是不是这也分在床上跟现实生活中吗？这个太恐怖了吧！哎呀，这个当然是现实生活中啦。这些女生为什么能够让啊这个宪哥生不如死呢？刁难他，对，因为天秤座已经是男性让女生生不如死，结果这些人还是有克星的啊。哪些人让他生不如死呢？第三名就是太阳金星在牡羊座，所以 Amy 你有本领呢。让宪哥生不如死。我第三秒。嘿，先做的。我那是要跟你。这像老外所讲的是 ，You're not my style。或许更清楚了，比如那 那我也要讲一句话。你呢？I can swallow it， 我吞不下去。如果在 pub 里面你勾把我，你只会得到一个字，就不是那么长了。Never。讨厌哦。Never。临从魔为。好烦哦。好。为什么呢？因为牡羊座的人咄咄逼人，好像法官在审法案一样，而且说话太直，对，太直，而且有时候会有攻击性哦。你惹毛他，说哎，你怎样怎样。所以天秤座他是以和为贵嘛，他会觉得哇，敬谢不明啊。所以遇到这种不管是他是跟他交往也好，或只是当普通朋友也好，牡羊座都会让他觉得想退避三舍啊。我们来看一下第二名让宪哥生不如死的是谁呢？那就是太阳金星在摩羯座的人啊。天秤座的人呢，生性是浪漫的啊，他的浪漫有一点是表现出来的。可是摩羯座就会说：“哎，你不用演了，我知道了。”那这个时候场面就会很冷、很尴尬，因为摩羯太实际了，然后并不会轻易的被这个天秤座给催化，所以天秤座会觉得追起来很吃力，而且自己的付出好像都被他用那种物质来衡量。哎，你这样的表现几分，你那样的表现几分，他会觉得很受伤。有时候话可以说得好听一点啊，摩羯座的人讲话太硬了啊。我们来看第一名会让宪哥生不如死的是谁呢？那就是本来很骂挤，但是后来实在是聊北都皮的陈美凤啦。哎，还记不记得陈美凤是谁啊？对了，你曾经配，原来是巨蟹座大螃蟹，有一家服饰叫大螃蟹，为什么大螃蟹？英文叫 Dapang。 为什么美凤姐会让宪哥生不如死呢？因为巨蟹座这个星座它比较阴晴不定，哦，心情起伏很大。当然对你好的时候非常的好，可是呢心情不好的时候或翻脸无情的时候也会让人很受伤。对，他的其实在巨蟹座心里他是很蛮情绪化的，非常非常情绪化，因为他整个人，对，他整个人就是用感情做成的。对，但是他自己在受苦的同时他也会让天秤座觉得很难自处。哦，其实他在让你辛苦的时候其实他也很难受，他也很难过，因为他想的很多。对，所以男人还是应该多一点温柔体贴他，没错，可以溶解他这样的状态。那而天秤座是很愿意
付出，可是巨蟹座的安全感是永远不会被满足，不够的，永远不够。所以天秤座会觉得累死了，对，到后来就会觉得真的是生不如死啊！我给你再多都不够，够，真的哦。难道我就像你衣柜里的衣服，永远少一件？这是哪首歌啊？就是我现在想出来的，打算将来要出书的一些话。其实如果是别的星座，他们面对巨蟹座可能就不是这个方法。比如说他就不理巨蟹座，巨蟹座自然会去打理自己。可是因为天秤座又在意，对，你的在意反而使你跟他的互动变成越陷越深。好了，哎，唱一下你的那个新歌《家常便饭》。啊，不要了，唱一下。对别人而言，饭不饱这事就很困难。对我来说，坚持是家常便饭，我总很勤快。没了。这个跟你的现实生活或者你真实的个性有相对应吗？它就是一首歌了啦，但就是为了押韵，然后我总很勤快，就这样。对啊，因为他那个歌词也就是真的就是这样，根本不是量身打造。好啦，那其实你自己有说过，真的为你自己量身打造几句话。你是误入丛林的小白兔，你在感情上面你很容易受伤。对啊。可是你最近又得了一个无能症，请问你的无能症是？爱无能。就是爱很痛嘛，那你不如把爱转嫁在你的工作上是 OK。哎呦，那你又知道现在又要被偷拍，又要什么巴拉巴拉巴拉，那不如就是干脆清静一点，清静。像老外所讲 ，say la vie， 对不对？法文呢、啊，就是说 say la vie 应该叫做就是英文的 let it be， 是一样。对了对了，差不多了，差不多这意思。Let go 就是 gone with the wind。飘，sometimes 也是画上。哎，你为什么那么喜欢讲英文？没有，因为住过，我在美国住过 ，LA 我住过7天。那一段时间我几乎就是，我每天都在看一些英文的那种。英文的影片啊，或干嘛这样，但是后来回来，你知道他这个让我想到有好多就是那一票那种，就是说他其实譬如说只是到国外，可能一个月两个月游学的那种，就是说哎呀我是留学哪里的，对，回来我其实在那边哎我住过加拿大什么就不一样嘞，什么没有学好，然后就学好那个枪。I don't know. I come from American. I don't know. Maybe you know. I don't know. You know. Who know? Who care? Maybe 就是这样。然后那一段期间，我就是不断看影片嘛，但回来没有办法跟同性讲话，就男生跟男生讲话没有办法。因为我看的都是 A 片，学的，但他们那个文法怪怪的，你知道吗？两个人一见面就说再见，为什么？因为那男的在那里嘛，啊，女生一进来就 ，Oh baby so long， so long 等于 goodbye， 对 ，Oh baby so long。好烦哦！好了，我们来请教这个唐老师。哦耶，唐老师呢？他解释你的星座命盘，可以真的观察出。这个宪哥是不是在历经了几年前那段非常伤痛的爱之后，他这段时间真的得了爱无能吗？那就是说，还是说他还是会像他的这个歌词里面，虽然他说不是量身打造，他还是会继续的纵横情场呢？这个爱，所谓的爱无能啊，我是不认为的啊，因为宪哥的深情啊是。这个从星盘上也看得出来啊，他的木星就在他的这个爱情宫位，木星是一颗放大的心，他会放大他的感觉，所以其实宪哥跟女生之间那个暧昧的互动，如果有人对你发射电波，你其实是一个很容易接收到的人啊，真的吗？是很容易接收到，可是呢，由于宪哥基于种种现实的考量，因为他是太阳天秤座，而且上升也是天秤座，加上月亮又是处女座。如果说爱情这件事情已经妨碍到他的工作了，妨碍到他的身家性命了啊，比如说他必须要赚钱嘛，他必须要养家嘛，这个爱情已经妨碍到这个部分，他是不容许的。所以他这个时候就用他的那个怎么说，把他先关闭一下子。可是关闭太久呢是不可能的，因为关闭太久对宪哥来说，他的整个人就枯竭了嘛。因为他内在的构造，他是一个非常感性的人。你要一个感性的人不去抒发他的感性是不可能的。因为像你说你的这个工作跟你的经营的副业已经这么多，你已经忙到，譬如说你工作18小时，可是你还是不能不爱。可能对啊 ，maybe 先把它摆在心里面。
爱的感觉。他现在是这样子，由于当然也是有前提的啊。第一个前提就是说事业要顾嘛，有那么多员工要他养。第二个是前几段感情也真的太伤了，啊，所以他有蛮有理由告诉自己先不要爱。可是有朝一日，我相信呢，这个宪哥的爱的能力又会再回来。所以他并不是爱无能，他只是暂时先冷冻起来。我们俗话说得好，就是演艺圈呢，并没有永远的朋友，当然也不会有永远的敌人。那当然，像最近的这个，因为宪哥在小哥的节目里面，就说到我们的这个综艺大哥大，哎呀，啊，飞哥的事情，然后引发飞哥说，你有见过跑在前面的人回头骂跑在后面的人吗？然后呢，但是又有这个飞哥又说你的专辑是破抹布，是好。那你有没有担心啦？因为其实你也算就是说虽然蛮幽默，但是有时候你说话也算蛮直。你有没有担心说你的个性会常常去得罪到别人？会，其实会啊。你有担心过吗？因为我们是靠嘴巴吃饭嘛。对。那其实就是说，这个幽默感啊，有没有被接受，这是在于。我觉得这个幽默感是真的，因为那个衡量到底在哪里，他们有一定的这个。因为讲这个话的时候是在小哥的节目嘛。对。所以我是觉得，事实上看到小哥跟看到飞哥是同样一件事，所以等我是在当事人面前开这个玩笑，我的心情上是这样，发自内心的，我是一个乐观其成的人，我喜欢看到人家有成就，但人家做得好，这跟我无关，那我也。利用这机会真的跟飞哥道歉一下，因为我觉得，但又觉得你既然这不是一件错，为什么要道歉呢？因为我只是，就是做节目，我们难免都会讲错话了。那 maybe 就是只是在开玩笑，就是说啊，飞哥怎么样怎么样，这我觉得讲再多都没有用。如果大家还可以接受我的说法的话，要真正知道事情的真伪跟真相，又来了，请看《费玉清的七个月》。你干嘛？没有，那片头是这样。真的啦，你就看那个，你就知道我就是真的在开玩笑。对，这个就是当艺人的悲哀。不，我们真的是有的时候，像我们这个话都到了嘴边了，不说又很难过，说出来之后。会不会得罪人呢？又很难讲。我们俩都是心直口快的啦，但是因为所以我就很喜欢黄安来的时候，只要黄安回到台湾，怎么样都轮不到我放炮，你不觉得吗？那种跟他啪啪球哈，斗结巴卡都呀，英文的我拿来放枪，对不对？我没丢过啊，赌会当主翁嘛。他回来，他就是锅底了啦。对，就不会是你。所以我说，我真的利用这个节目啊，跟飞哥讲一下，因为他真的是我的老大哥，对，也是我们业界的前辈，是这个德高望重的一个角度了。但也我从来没有想过说我可以跟他同台竞技，是可以同一时间，我就已经觉得是生命上无上的光荣，因为他是我们前辈啊。这没有什么太多的话，但就是说，我们真正的老板都不是我们自己啦。观众真正的老板就是观众嘛，那人家现在飞哥的节目收视很好，我看的是很开心的。有时候同时段在播出，我也是看他的节目，但就是说 ，maybe 啊，我们晚辈啊开了一个玩笑，那是不礼貌，是不对的。比如人家一位长辈在那边，我们突然间过去，嘿嘿，那他干什么？有一点那个意思嘛？那啊，对不起。简单讲啊，就是说那个时候，有媒体爆料说他已经结婚生子，可是他是保持单身呐，哎，然后到处泡妞这样。哦，那我去参加一个电台节目，是黎明柔主持的，有个随堂考，哎，有一道题目，第二道题，哎，最近有一个主持人听说结婚，但是未被承认，他是谁？我说好，啊，吴宗宪，好，请听下一道题。就这样过去了，可是被一个报纸的记者听到这段访问，第二天就变成标题，黄安恶意攻击吴宗宪结婚生子的事实。那吴宗宪本人听到一定很不高兴啊，很爽。可你回应的方法有100多种，他选择最烂的一种，就叫做骂我神经病。哦，我想我们脾气不会比他好嘛？真的，当然。那你什么？虽然我们有神经病，但我们脾气不是神经病是不会有脾气的。他不是神经病。对啊，他说神经病，人叫来，就是这个意思。我们也不高兴嘛，就打电话给他，然后他不接，他说安琪拉接的。哦，我说你手机小，你没搞你报告啊？那就是1997年的时候。哦，事情一过已经过了七八年。结果我那时候也觉得说，我会不会真的误会人家？是，我就花6万块钱吧。请征信社去调查。哎呦，花6万块钱，6万块钱，大概在一个月以后，哎呦，一个礼拜以后，某一天早上，征信社打来，说：“哎，黄安，你好，
他讲话好像还有那种变音的，你知道吗？我们说你好，哎，你好，你好，那个调查的结果已经出来了，哦，有没有结婚？哎，你先付钱，我们给你资料，钱来，钱来，答案先告诉你。好，我们就相约到中午在民生东路见面。结果就在这个时候，我就看那天的报纸，是呀，张薇薇出来承认她结婚了。哦，已经公开了。那我这个调查等于是没有用了，钱就不用给了，那就没有去啦。嗯，啊，如果各位，如果你是那位调查员啊，那我们当时啊没有付钱啊，是因为是这样的原因啊。是。啊，那个你别真相嘛，你几回我。那么一发不可收拾，就一直吵，一直吵。啊、对的，对的，也炒作其实也还有一种就是博到版面，然后你说内在到底有没有生气到如此一位？而且我觉得昨天我这两天回来，很多人说要和好啊，怎么样？我觉得不和好才有市场，嗯，哎，才有效果嘞，对不对？你要做到对立面，永远有话讲。你看一和好多没有意思。对啊，大家就其实大家希望我和好，有更多人希望我不和好。哎，包括我就希望你们不要和好，因为是我本人嘛，不是你本人嘛。其实跟他相处的时候，我觉得黄安他人倒是蛮好的，直的蛮直的，蛮。其实演艺圈哪有那么多的那种不好的朋友？凡哥知道，如果我们没有一点优点，走不到今天。北方客家人的个性呢、是啊。北方客家人是什么意思？北方就是很豪爽，可是又很节俭嘛。那如果相反是南方闽南人嘛？南方闽南人，对，就是你的个性就很直爽嘛。对对，反过来就客家人在北方嘛。比如说我们对朋友特别够讲义气，哎，凡哥过去开过多少事业？嗯，每次都支持他，我支持、啊，一直支持到他倒为止，我们都支持他。最早的上海人，所以我们一定有优点。比如说我们这个人很讲义气、嗯、啊，那就有时候嘴巴直一点。对，那么自己知道，哎，差不多，哎，不能再讲了，要离开，哎，啊，对，其实选择离开反正是个好事的。你看黄安金马的逮掉，也是讲这个起点哦，完全霸占住。我们宝岛台湾或者是现实的社会，你不会有孔子这样的朋友，啊，也不会有苏东坡这样的朋友，更不会有文天祥这样的朋友，多么遥远！你只会有吴宗宪这种敌人。可是呢，历史是重复的，面对小人当道的社会。我说小人当道并没有指名道姓，你紧张什么？是，千万不要对号入座啊！我知道这是他的电视台。实话讲，在人屋檐下，不得不低头。哎、我们不要提他了啊！哎、要提他的，就是、啊、要提他的。不是我刚才讲了，哎，你笑得很灿烂，你是不是也很不爽？对，这两天您这个虽然是足迹常常走到对岸彼岸去，哎、这个新闻常常不断。我也看了个大标题就吓一跳，说黄安加入变成共产党，那标题是这样，行，这是什么意思啊？我们没有仔细看完内容，一定有人本人来说说是什么原因。既然你已经知道了底细真相，我就不再隐瞒了。这是什么？每家都有啊，那报纸都有登啊。我加入党的事情已经举国皆知了，哎，已经知道了。这也是这么一说，是说对党要有贡献的人才能加入共产党。这样子，我对党一点贡献都没有，好，对不对？我只能加入手牌党、自牌党、金光党。请我来了。所以呢，这个政治的事情我们不要在这里提啊。那怎么会是写了加入这个党呢？对这儿来讲就敏感。哎，你看报纸怎么老看那种小东西？这才一行字就被你挡。不得了，那个字很粗的，写的黑黑的，是吧？这个是大标题的。这个因为呢，我们知道呢，这个国内最近不景气，我们的发展必须以全球华人为主要的市场跟目标。好。那么在这个政治上，我们不应该谈。可是呢，也不应该不谈啊。对的，好像也不能避讳。哎，那谈的话呢，尽往好处谈，是往大家能够接受的远景来谈啊。双方我说这么多，你了解了吗？我懂了，懂。你懂啊？好像懂了一半了。我知道，就是说这其中啊，就是这个怎么讲，尽在不言中。哎，不过我们刚才私底下有聊，就说到大陆发展怎么样？您觉得您的个性能到大陆去吗？我就不懂那边的这个结构跟它的文化了。像你就是比我们这个出发的早。哪里呀？听说在那儿那个要在那儿这个什么讲最大的电视台中央台来讲，这个对外地的艺人他并不排斥，但是在那儿要能够认同跟生根，你是国内第一人。我觉得只要克服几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不能讲黄色笑话。哎呦，那我就没得混了嘛。对，因为那里很保守，是吧？不是很保守，有些事情能说。那他们也不能说不让人家讲。你要不听我说吧，默默的干着那不行。有些事情啊，能说不能做啊。有些事呢，能做，哎，不能说。哎，这样子，哎，挺奇妙的。在那个地方啊，狗洞要钻，龙门还得跳。
你懂吗？你们活得太浅薄了，我。哎呀，真是绝了！本人自从去了一趟回来之后啊，我承认，突然再告诉我们多一点，对吧？突然看着《葵花宝典》，才知道我过去的生活啊，简直活在一条狗的身上。哎，怎么这么狼狈呢？对不对？到那个才知道海阔天空的。提到这儿，不能不提到吴宗宪。这个。对，我们刚才讲到什么 local king 啊 local king 那本，但我们就不要计较说这话是谁说的，没有说自己封自己，哪来的这个话，就他自己讲的嘛。哦，没有人说自己是王的嘛，王是公认的事实或透过公民投票。历史上自己封自己是王的只有李自成跟张献忠，当然勉强还可以加一个洪秀全，三人死于非命。有多大？那您看他，我们就当做他是 local king， 为他把个脉。您看他，我把脉的结果发觉到，如果要对付 local king， 只有把我变成 China king。哎呦，所以马上唰就在那儿发展的比他还快。对对，还没成功就先说自己是 China king。提早出发这是个先机。各位，前面猛啊，赶紧都猛干嘛？你得行动啊！我得选个猛工队。听说你最近很多节目都单飞跟别人合作，干没干你的头家？你们就小吧，那个吴姓的老板没有了，其实没有，因为宪哥哦，他是一个比较也心等正宫不等他宽，我靠是欧北友，欧北友啊那种。他说什么？人家说我要把他干掉，或什么要拆伙了？天王接班人，对，我还需要干掉他吗？他最近收视率已经掉好几个百分，他活活是被法国人干掉。说我要把他干掉，或什么要拆伙了？天王接班人，对，我还需要干掉他吗？他最近收视率已经掉好几个百分，他活活是被法国人干掉，苏菲玛索这样子，批评他真的有差别。你是一讲的代志，伊做冤枉。啊，你们替伊讲者，你算得准的哈。怎么可以嚼口香糖？对，错在他应该嚼槟榔。台湾他们刚好，我们 Jacky 秀在我们这个店的 Jacky 秀要去访问他，结果宪哥要准备访问他，是他记者会结束以后访问，结果无啊，一记者会也无人主持啊，然后东升这边跟这些春晖电影还有合作，啊，你再好歹你也是本土天王，那你代表这个电影的一个代表来访问，那个好猛的，结果，哎呦，就是安尼啊，然后他是跟。然后那个问题是说，因为苏菲玛索她有一个孩子嘛，她没结婚。哦，一个囝啊。第二，阿姨这个公公猛追，可能一忌讳。因为苏菲玛索跟宪哥也不熟。是是。哎，怎么问这个问题？宪哥讲讲，哎，我马戏也囝啊，我不结婚。他以为他在给他，在讽刺他。哦，在听他说。问题是宪哥真的有四个孩子，对不对？没结婚啊，配偶栏是白色，然后他可能。啊，听着就有意义了，听了告诉你，多的气概呢，哦，假是安尼哦，真正是安尼。你说的可能是真的事实，跟外面猜测的不一样。对啊，所以咪讲我咧替宪哥，啊，绝对这人讲会讲到宪。宪哥当初甲飞哥、瓜哥跋脚输7000万，我嘛是干咩啊？哎呦，他错，我就是骂他。哎呦，竟然这个讲出来了，而且你这个人讲话会相信了，那是伊脑臭蛋，伊绝对太欠了。啊，唔是，太狼啦，啥物啊？太狼吃你啦！那公仔，你当公仔吗？行，我跟他很丢你的区别吧。那公仔，你好，哎，来，该称你是个温岚还是 Landy 呢？温岚是本名。啊，温岚本名啊。Landy 是艺名。哎呀，那还真好听，名字取得真是蛮优雅的。这个说说看你这个如何这个被这个吴宗宪突然被发现到？我那时候是参加歌唱比赛。啊，歌唱比赛。对，宪哥的那时候在 TVBS 有一个超级新人王。对，然后去歌唱比赛，然后就被宪哥签。哈，最后把你网罗在旗下哈。对，其实在这之前，我们有一段小渊源。有渊源哈。因为那时候我高中的时候，那时候高三，然后我帮朋友录制一个 demo 带。啊 ，demo 带。对，那时候只是想说，我不知道原来 demo 带原来是。他们是要寄到唱片公司去。哦，所以他那个时候就听过有人在。对，那就之后那个 demo 带之后是流传到，就是他们发给各个唱片公司，就之后可能有传到宪哥手上。就那时候宪哥听到 demo 带的时候，就在找那个。就觉得这个声音很好。声音，我的声音，对。有一天在自己节目又看到你的时候，对，所以我自己也很 surprise， 对。真好，真好，这个非常年轻嘛，还二十岁，刚刚才满20，真好，真好。
嗯，好，而且现在新人不像以前了，以前我们那个时代新人，你就必须要这个，怎么讲啊？毕恭毕敬中，其实就被这个环境所压迫，好像背着一个新人的名字，他就必须这个好像不能够这个好像很潇洒起来。不过你刚刚那首歌就可以体会到现在新人啊这个什么怯场这些问题完全没有了。啊，刚看了一下，还背对着镜头的时候，哎呀，常常是 disco 里面的常客吧。还好，自己很喜欢跳舞，跳得好啊。可能是家族，我们全部家族人都喜欢跳舞。哇，哎呀，哇，哎呀，你刚那个腰好都是，哎呀，哇，哎，小哥的腰好软啊。哎，这很少，我爸爸都做不出来。啊，真的，哎，我是全身都是软的。不过有的是这个追随的这个老板了，这个很多的这个绯闻啊等等困扰，会不会有的是联想力很多很丰富啊？也会想到说，哎呀，也会把你们也稍微有点会不会预防有一天要卷入这种困扰，也会有想过，也想过，其实是真的有想过，可是因为你们条件这样这么亮丽，可是那时候在发片之前，宪哥就讲说，就是很多记者啊，或者说任何媒体都会问说啊你会怕说跟宪哥传绯闻这样，然后那时候宪哥就跳出来就说他喜欢的是保时捷，不喜欢捷安特，因为宪哥喜欢那种桌子型的女人。哦，是这样子啊？对，桌子嘛，这样。对啊，那这种小孩子可能就比较条件好到可以摆在桌上的。哦，这是真的，有的条件太好，打麻将字幕还敲到，字幕打，哎呦！哎呦呀！不过一般。有那么好的条件，能够这么长都属于阿嬷级的了。哇，还好嘛，有人懒得点嘛。哎，涛哥，你给我点一条，那螺丝网上长的一条。歌要讲就是歌名上长一条。江边江是蓝色，伤心的所在。哎呦，十一个字。哎呦，那跟那个我们天王有的比，是不是这样的夜晚？你才会想起我，哎呦，哦，他还比你多了三寸，不是，多了三个字。小弟，那刚刚自己上长，我感觉后边我现在两比你还短啦。但是这个歌是很标准的一首台语歌，是是是，尤其你的声音，各位听听看它的特色，这个歌表达真的是很棒，是是是，啊，我们听听看，蛮有意思，眼镜了是吧？眼镜就不输永刚了啊，麻烦你看，现在回复到螺丝了。好，我来欣赏这首歌，台语歌曲《街边敢是男性上进的所在》。